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这是一个网友朋友发来的美的空调板，这个空调板损坏的很厉害，因为它炸机了。这个 PFC 功率管已经烧掉了，这个模块和这个消特机二极管我给它卸下来了。这个位置有一个10毫的电阻已经炸了，我怀疑这边的运放以及 PFC 驱动的这个芯片也已经损坏了。另外呢，给 PFC 输出信号的这个位置有一个 1K 电阻也开路了，它是给这个4427提供信号的。现在怀疑这个 MCU 有可能损坏，它主要原因呢是这个低压电源损坏。这个网友朋友可能是自己在家里修，不小心把前面整炸机了。我们看后边还有它焊的电阻，这个位置焊了一个电阻，这边也焊了好多元件，被我给卸下来了。那么今天我们应该怎么修呢？首先呢，我们把 PFC 甩掉，然后呢，直接先修低压电源。修好低压电源以后，看看 MCU 是否正常，以及各路输出电压是否正常。如果正常了，我们再接着往下修。好，我们把它焊在后边的电阻焊到前面来。它采用的芯片是 A6061H， 它的一角是过流保护，经这个电阻电流取样，然后进行保护。它的二角是输入过压保护，在这里边它直接接地了。它的三角是接地，四角是稳压端，通过这个稳压角接光偶的这个引角，这个光偶的这个引角接地。它的五角是供电端，是通过绕组，通过滤波电容滤波以后给它供电的。它的七八角是接300伏，它的六角是空角。看起来还是非常的简单的。这个芯片有的时候是有假芯片的。这个二极管，这个电容，这个电阻组成了 DRC 电路，这个就是光偶，这个是 TL431， 前边这是电压取样电阻，这端是输出滤波电容，这个是输出的二极管，这还有2个输出的二极管。芯片更换完毕，我们测量输出部分是否有短路。输出二极管正常，这个二极管也是正常的，这个同样是正常的。正向是一个二极管的压降，反向无穷大。我们测量一下它的各路电压是否正常。插电，继电器响了。首先测这个12伏，正常；15伏，正常，基本上正常了。这是它的电路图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截图保存一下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下期视频我们接着修其他部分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